只先倒下去是不是？是，分两倒下去，来来，全部倒。粉圆跟分两次加，一般店家看到的粉圆也不啊，这是黑糖吗？是，哦，黑糖。来喽，红哥你先来，来来来。这样，对，吃一口看看怎么样？这个奶胆固醇会不会太高？不会吗？我们用的是特健康养生，你看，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哥哥，你被夹瓜骨，真的吗？真的吗？它有很多层次的口感，是不是？也不会太甜，自己来的哈。我先加半颗就好了啊，全加不好意思。好好吃，好浪漫，对啊，现在白芝麻，好连乳好多，我们加跑了。每天营业额大概，好不专心，你要讲话啊，不然跳镜头。这样一碗是多少钱啊？嗯，这现在这一套餐点是叫做芝奶豆花，它冰的热的都很好吃，45块。啊，这样才45块，可以的，很便宜耶，料又多。哎，红哥，不是听说你为了保护嗓子不吃冰吗？以前都没吃，现在吃回来。到，对，不好意思啊，那边还有人呢。那你们吃好难过，忘记那里还有人。美食专家没有吃到，真的。两颗粉圆配豆花配冰，我觉得它粉圆比以前还大哎。嗯。哎呦，哦 ，Q 弹，好香，嗯，而且加了这个芝麻，你不觉得这好像冰的芝麻球吗？嗯嗯，好吃，加这个芝麻真的是太加分了。可以再给我一个汤匙吗？一碗你已经快吃完了，红哥，红哥刚刚说不排队，如果说这一碗真的要你排队，你愿意排多久，红哥？这个我愿意。嗯，大概叫朋友先去等，到我快等好的时候再来，再赶快插进去，是不是？哇，这个我觉得半个小时值得，真的值得。我觉得一个小时我都可以接受。真假的？那你帮我排一下，不好意思。排过两个小时的，排过两个小时，然后也没有那么好吃。我忘了，也是在罗东夜市，可是好像是很普通的鸡排，是什么特色小吃？所以可能现在排队也有发那个就是暗装啦，前面没让你排很久，吃到不见得好吃。在这边要谢谢我们这个罗东的这个名产包心粉圆苏凤姐，谢谢。好，谢谢他，谢谢谢谢。不好意思啊，今天主持人有点担心我们节目的收视率会一路往下滑，为什么？因为看完包心粉圆就出门去找包心粉圆，接下来第二摊又是什么嘞？这个千欣你好，欢迎你啊！啊，千欣来自哪一个夜市？高雄瑞丰夜市。高雄瑞丰听说是最新最夯的，是不是？啊，这个就是传统的鸡蛋糕。没有，那是香港的鸡蛋仔。哈？对。哦。鸡蛋仔哟，我知啦，有一次啊，我同了一个 Peter 啊，还有坤宇啊，这个一齐啊，食饭呐，然后在楼下就有这个东西，我跟那个陈可辛导演跟吴君如他们楼下就有这个，然后那时候的导演就是客气，就是说没有啦，香港小吃没什么特别的，但是会唤起大家的回忆，就像那个《岁月神偷》任达华演的，有没有？里面有吃那个什么甜的凉圆，像我们蛙桂一样，那看到这个食物就会想起很多回忆，你怎么会想去做香港的鸡蛋仔？因为我表哥本身是香港的，表哥啊，香港的朋友啊，所以就把他引进来台湾。鸡蛋仔，很久夜市美食，等40分钟才买得到。高雄瑞丰夜市位于左营的黄金地段，占地近千坪，摊贩超过千摊，可以说是高雄规模最大的夜市。在近千摊的摊位中，究竟拿到美食要排上40分钟呢？那就是从香港引进的空包蛋鸡蛋。仔，这个鸡蛋仔大排长龙的美味秘诀又是什么呢？原来老板一定在每天开店前用现做的新鲜面糊均匀的淋上烤盘后，便是美味的重点。因为老板说要让鸡蛋仔空心的诀窍，就是要3秒钟必须立刻翻面，然后用180度的温度烤上3分钟后，烤到香香脆脆、令人无法抵挡的鸡蛋仔就可以大功告成喽。热的时候还蛮好吃的，然后冷的时候会就是软软的，还蛮脆的。它的口感比较外酥内 Q， 然后跟外面一般买到的不一样。
它因为它这个是有经过改良，比较好吃，跟外面不一样。每天最少可以卖出200份的鸡蛋仔，到底有多好吃？马上尝一尝吧。它吃起来跟我们的鸡蛋糕是一样的吗？嗯，完全不一样哦。它吃起来是完全不一样，完全不一样，很有根哦你。嗯，真的吗？它吃起来是脆的，脆的，脆的，而且他们做比较小颗，感觉有空心的感觉，是不是？来，那个小月来一个好了，来，它脆的你，我帮你剪的这个，吃看看，这个要排40分钟哦，在那个瑞丰夜市，怎么样？这个就不好意思啊，怎么样，小月？它好嫩哦，好有弹性。哦，所以跟我们小时候吃的那种比较大的鸡蛋糕是不一样的。大的鸡蛋糕好像比较软哎，这个吃起来比较硬，然后外面是脆的。嗯，鸡蛋仔听说一天最多可以卖到多少份？嗯，200-300份。200-300份，哇！这个尤其是经过它旁边，闻到那个香味就忍不住被吸引。一定要买一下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现在是在保留实力，在胃的空间。品尝，看它有跟那个很香传统有什么不一样？因为它旁边还有另外一种东西，对，我们一直在盯着那一盘，因为鸡蛋仔大家可能想象我们先吃完这个，如果还有时间再吃这个，还有。这到底是什么？而且一次都是卖5只吗？没有啊，可以分开。这里面是有包东西吗？有包冰淇淋吗？冰淇淋看起来像肉，是里面包鸡蛋仔，德国香肠，德国香肠，里面是德国香肠，对。都是一样的香肠吗？还是有不一样的？哦，有两种，有原味跟口味不一样的，所以碰运气啊，就没有啊，可以选啊，可以选，可以选，你抽到什么就什么。今天你帮我们准备是什么口味 ？cheese 的，因为我们cheese 好啊，因为我们 cheese 是灌在香肠中间，台湾目前还没有人有，那热热的吃会爆浆，然后现在可能爆浆哎，温度比较，里面有 cheese 哎，热狗里面就有 cheese 在里面，对，在里面，在中间。今天来打歌有没有觉得很爽？我们不用出门，在这边就各个方的夜市都来，这个在高雄瑞丰哎，你是要排队才吃得到，要排队，而且常有人排队，不是为了他的香肠，不是为了他的蛋，是为了他的人哦，有没有？有没有常跟你搭讪啊，要电话也是有，真的吗？然后跟他一直挑眉毛说香肠一多少？你有没有喜欢的客人？没有哎，目前都工作为重，一天做16个小时，怎么会有时间？哦，还没有喜欢的啦，这个答案我听得出来，是不是？好，那大家再接再厉，在瑞丰夜市很好吃的鸡蛋仔跟打狗棒，对，对不对？那谢谢千欣哦，谢谢。什么样的夜市美食，魅力让人无法挡？还有30分钟，还有。今天可以说是台湾夜市的4大天后都来了。刚刚有什么罗东、瑞丰，接下来请问这位帅哥立凯是来自于哪一个夜市？士林夜市。士林夜市，对不对？中外知名，而且今天你带来的就是爆肥餐，对不对？一看我看这是热量餐，营养餐。但是你要想爆肥，后面要加3个字，也甘愿，对不对？排你这个大概排最久排多久？40-50分钟。40-50分钟，对，哇，电影都已经演完半部了。要排1小时的夜市美食，盛况到底如何？那请问你排队排多久了？半个小时。对，你为什么要花半小时在这排队？因为这间马铃薯很好吃，每次来士林一定要吃。哦，我是马来西亚人，我是逢甲大学，然后我特地从台中过来排队。每天最少都有50000人的士林观光夜市，许多店家都是人声鼎沸，大排长龙。但是这个平均要等待1小时的夜市美食，就是最近相当超人气的起士马铃薯。等待1小时美味的秘密到底是什么？老板偷偷告诉我们，他是选用国外与台湾马铃薯混合，蒸熟去皮后，裹上特调的面糊与面包粉后，接着在高温油锅中将马铃薯的外皮炸得酥酥脆脆，这一颗独家的马铃薯就制作完成喽。而老板的独家秘方就是这一锅金黄色的 cheese 酱，由4种 cheese 熬煮的特调 cheese 酱，可是 cheese 马铃薯的美味秘诀，难怪店员的手从来没有停过，一颗颗的马铃薯卖个不停。究竟这需要排上1个小时的夜市美食，客人的反应又是如何呢？快酥内松软，香气还蛮引人入胜的。你吃的感觉真不是士林吗？为什么我觉得好像海鲜那么新鲜，好像来到渔港，超脆的啦！这太好
吃的更赞。每一份马铃薯坚持现点现做现炸，因此制作一份马铃薯需要费15分钟。这一道让人食指大动的夜市美食，你有耐心排队吗？这里面是有什么东西？我们看是起司汤吗？为什么起司酱？那我们因为我们的酱给的特别的多，好的。还有其实食材料也都到底主食是什么？因为酱。